晚上7点半，台北老旧公寓3楼的厨房里，林志明把简单炒的青菜和一块煎鱼盛到盘子里，坐在一张椅子的餐桌前，盯着食物发呆。他已经38岁，10年来每天几乎都是同样的画面：银行柜台上班，被客人刁难，被主管冷眼，下班买菜，回家一个人吃饭，吃完洗碗，然后坐在沙发上盯着天花板到深夜。他很少笑，也很少跟人说话，同事都说他个性阴沉，不合群。其实只有他自己知道，那不是个性，是罪恶感，像一条铁链，10年来紧紧勒着他的脖子，让他喘不过气。10年前在台南那个雨夜，他喝了酒，开车撞上了一辆机车，机车上的男人当场死亡。那个人新婚不久，妻子还在等他回家。志明坐了3年牢，赔了钱，却赔不回一条命。出狱后，他逃到台北，换了名字，换了工作，却换不掉每天夜里反复出现的噩梦。那个男人躺在血泊中，而他跪在地上，怎么哭都没人理他。他不敢交女朋友，不敢跟邻居深交，甚至不敢照镜子太久。他觉得自己不配拥有任何幸福，只能这样活着，像一具行尸走肉，郁郁寡欢地度过每一天。这天晚上，他刚扒了2口饭，就听见门口传来2声轻轻的敲门声。不好意思，有人在家吗？门外站着一个30出头的女人，穿着米色毛衣，脸色苍白，笑起来有2个浅浅的酒窝，手里提着空的保鲜盒。我是今天刚搬来4楼的许淑芬，家里突然没米了，可以跟您借一杯米吗？志明让他进来。淑芬站在玄关，轻声说：谢谢你。你一个人住啊？习惯了。从那天起，淑芬开始偶尔来敲门，借酱油，借一颗蛋，或是端来一小碗汤。他总是安安静静坐在小餐桌边，陪他聊几句。志明本来不习惯，但渐渐发现有他在的时候，胸口那10年来的沉重好像轻了一点点。志明，你在银行上班压力很大吧？我看你回来都眉头紧锁。还好，只是有时候觉得自己不应该活得这么好。志明低头搅着汤，声音很低。淑芬没有追问，只是轻轻推了推碗。多吃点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志明开始期待敲门声。他会多买一点菜，把屋子收拾干净一点。10年来，他第一次在睡觉时没有被噩梦惊醒。某个平静的晚上，淑芬又来了。他没有借东西，只是坐在沙发上，双手交握。志明，我可以跟你说件事吗？淑芬低着头，声音很轻。我先生10年前在台南出车祸走了。志明的心猛地一沉，手里的茶杯差点滑落。他盯着地板，喉咙发紧，久久没有说话。淑芬继续说：那是一场酒驾造成的车祸，对方开车撞上我先生的机车，他当场就……我们那时候才新婚不久。志明闭上眼睛，深吸一口气，声音干涩：那个人是我。他把杯子放下，手指微微发抖，终于把压在心底10年的话全说出来。我第一眼看到你就觉得好像在哪里见过，虽然你瘦了很多，但我认得出来。那个雨夜我喝了酒，我害死了你先生。我坐了3年牢，赔了钱，却什么都换不回来。这些年我每天都在后悔，每天晚上都梦到那一幕。我不敢交朋友，不敢谈恋爱，甚至不敢好好活着。
因为我觉得我不配。他的肩膀微微颤抖，声音越来越低。我搬到台北就是想逃，没想到你会出现在我家楼上。我以为这辈子再也没机会当面向你说对不起，我真的很对不起你。淑芬静静听完，过了很久才开口。我先生走后，我一个人，日子真的很难。我们才新婚，我每天都在等他回家，却再也等不到，思念孤达。后来在他走后不到半年，我也跟着离开了这个世界。志明愣住，整个人僵在沙发上。你说什么？淑芬笑了笑，笑容里带着解脱。她慢慢伸出手，想放在志明的肩膀上，却在半空中停住，手指微微透明。我早就死了，只是放心不下你，也放心不下自己心里的那个结，所以我来了，想亲眼看看害死我先生的那个人，这些年有没有真的改过自新，有没有好好活下去。志明这才注意到，淑芬坐在沙发上，从来没有压出凹陷。她走路没有脚步声，窗外明明没下雨，她的毛衣却总带着一点水汽。淑芬看着她，眼里有泪光，却也在笑。我看到了，你虽然活得压抑，每天都郁郁寡欢，但你真的在努力当一个好人。你会自己煮饭，帮楼下阿婆提菜，我帮你拿。不再喝酒。志明，我原谅你了，真的。这句话像一道暖流，瞬间冲破志明心里筑了10年的高墙。淑芬站起身，身影开始变得越来越淡。以后不要再那么孤单了，好好活下去，好吗？替我，也替你自己。淑芬！志明想拉住她，手却直接穿过她的身体。淑芬回头，对他露出最后一个温柔的笑容，然后慢慢走上楼梯，身影消失在4楼转角。第二天早上，志明红着眼睛上到4楼，用力敲门，没人应门。他去找管理员，声音发抖。请问4楼新搬来的许淑芬小姐呢？管理员一脸疑惑，摇摇头。什么许小姐？那间房子已经空3个月了，没人搬进来啊。志明靠在走廊墙上，慢慢滑坐下来，眼泪终于忍不住掉下来。这一次，他哭得像个终于被赦免的罪人，压抑了10年的罪恶感、愧疚、自责，全都倾泻而出。谢谢，谢谢你。他哽咽着，重复这句话，一遍又一遍。他回到房间，桌上还放着淑芬上次送来的排骨汤，虽然已经冷了，却好像还留着一点点温暖。从那天起，志明的生活慢慢有了变化。他开始对同事微笑，周末会去公园走走，甚至计划回台南看看母亲。他知道淑芬虽然走了，但那句我原谅你了已经在他心里生了根，让他终于能放下重担，好好活下去。人有时候最难以承受的不是被恨一辈子，而是当你终于得到原谅时，那个原谅你的人早已不在这个世界。而他用最后一点力气化作楼梯间轻轻的敲门声，来告诉你可以放下了，你终于可以好好活下去了。